由康乐及文化事务署主办，香港舞蹈团体联会制作及演出，并联同内地和本港十多位舞蹈编舞家共同创编的大型舞蹈师丝路流金，今晚得到顺利的进行。我谨代表舞联向支持和帮助今次演出的朋友团体，特别是康乐及文化事务署，表示衷心的谢意。而不少得的就是多谢在座咁多位观众，因为你们今晚的来临实在为我们台上面咁多位舞蹈员带来非常大的鼓励，多谢咁多位。我们一定会再接再厉，继续舞出我们的梦想，为香港的舞蹈发展再添光彩。大家为今晚的节目精精彩，大家都見到啦，而家喺台上面咧有超過600位舞蹈員咁多噶，咁實在係舞蹈界一個非常難能可貴嘅時刻噶。咁當然我哋一定要請翻絲路流金所有嘅編導出嚟同大家見面嘅。咁請俾啲掌聲我哋咁多位編導。現在我哋恭請舞聯主席陳喜興先生。副主席兼总导演罗耀威先生，作曲家郭迪阳先生，编导张守和先生、何浩川先生、张元春先生、唐国耀先生、黄小云小姐、刘佩红先生、杜少良先生、黄恒辉先生、张佳梅女士、黄林先生、卜白丽小姐、穆青先生、郑伟容女士、康乐女士同埋黄海蓉女士上台同我哋一齐同大家见面嘅。大家都好开心啊！咁难得嘅时刻，真系舞蹈界一个难能可贵嘅时刻啦！大家可唔可以再俾多一次热烈嘅掌声我哋啲演员啊？多谢晒咁多位观众，期望喺不久嘅将来，我哋可以同大家再见面，再为大家舞出更精彩嘅节目。再见咁多位。